大家好，今天感谢大家收看我这个视频，终于我们收到了我的 iPhone。今天我给大家做一个开箱视频。首先，我先说一下啊，我有个习惯，就是每次买了这个新的手机以后呢，我都特别习惯，就是在买手机之前先要装这个保护壳和这个套已经都买好了。现在呢，我就给大家做一个 iPhone 的开机的这个拆箱的视频。我们来看一下新的 iPhone， 千呼万唤始出来的新的 iPhone 有什么好玩的东西。首先，我们把它先给拆开。拆开之前，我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就是我之前说的，如果你要在美国买，当然大家看另外一个啊，它这块有一个号，对吧？你如果要在美国买这种解锁版的，一定要看这个 model 这个号适不适合在中国用。好，现在大家看，这就是我进入它的主界面了。首先我来看一下啊，它这个这是什么？看一下它这个主界面，玻璃的。虽然是玻璃的，但是你感觉好多人会觉得，我第一反应啊，我听说它是玻璃的，我就会觉得那会不会很滑呀？当然，我现在手上也都是汗啊，但实际上不是。大家看，这样它都不会掉下来。但是呢，我是强烈建议大家刚买了以后呢，就要装到这个保护套里，然后呢，最好还有一个这样的，也就是我这儿的这样的一个后头的一个带子。这样的话，你绑在手机后头呢，就像这样一样，就特别不容易把手机跌落，而且你可以单手操作。现在我把这个套子给装一下啊。之所以这个 Face ID 可以成型，是因为它这里头有好多的这个sensor 怎么翻译啊？反正就像类似于探头一样的东西啊。因为我是搞这个地理遥感的，所以呢，我对这个东西相对来说还是比较有研究的。其中这可能是借鉴了其中的一种，就是它有红外光打在你的脸上，所以呢，它就相当于啊，你每次看这个镜头的时候，或者说看这儿的时候，你都会被3万多个点儿同时颜射。完了以后呢，它就把你的脸的不同的深度啊什么的就给测量，然后进去，只要一合适的话，而且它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比方说你头发慢慢长长，它是有记忆功能的，它慢慢就可以记着哦，你头发慢慢变长了，或者说它其实是属于这种，它是根据你每一年四季不同的变化，它一直在这个。所以到时候我会专门做个视频，比方说我突然戴一个帽子，或者说打扮突然变化很大的话，看看它能不能适应。但相对来说，通常情况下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因为你脸部的主要的一些轮廓的主要特征没有变的话，其他地方没有什么太大影响。这是我们专门去深入测试的时候可能会考虑的东西。我们来测试一下它这个 Face ID 啊。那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它这个。因为我刚才已经设了 Face ID 了，对吧？使用 Face ID 是这样做，大家只需要碰一下这个右边这个开机键，这样的话看上头有个锁，对吧？如果平时别人的话，他是进不去的，但是我只需要把它冲着我的脸，一下它就上头就解锁了，别人是没法解锁的。回头我会专门做一个视频，就是因为我们家是一个双胞胎闺女，是2个，不是一对儿。所以回头我想试一下，双胞胎的话，是不是在他们2个互相之间用，能不能？其实我已经在网上看了很多人这个实验了，双胞胎是不可以的，就是除非你长得特别像。好，现在我们把它，我们进去看一下，你看它没有这个 Home 键，对吧？所以呢，这个可能一开始上手有点不太适应，但其实刚才我玩了一下，大家看我装了一个微信、微博，对吧？对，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我的这个新浪微博啊，关注我的新浪微博，然后回头南卡统爷，然后我们回头会有相继的一些视频，比方说，
iOS 11有什么新的东西，或者说我刚才说的这个双胞胎测试 Face ID， 对吧？现在我们来先看一下啊，比方说我的这个微信啊什么的全都开着。好，那我如果想要把我后台的这些程序全关掉，那我又没有这个Home 键怎么办呢？大家只需要把它长时间的一扫，大家看右边就出来这些东西了，对吧？出来这些东西了，然后我再长摁一下，大家看上头就出这些东西了，所以我就把它点开，关就可以关掉了。然后呢，那没有 Home 键我怎么截屏呢？实际上就是这个音量键和这个键，以前是这个键和这个 Home 键，对吧？关机键和 Home 键，现在这两个。好，截完屏，大家看截完屏以后，咦，怎么就成这个了？截完屏以后，按理说它这个，对这个，然后我知道了，刚才我摁的是底下这个键截屏的话，截完屏它就黑屏了。摁上头这个往上调音量的键和这个截屏，它底下就会显示一个你已经截好屏的内容。哎，这块还可以做一些修改，比方说可以在这块画一些东西，对吧？这是什么东西啊？哦，这是橡皮，这是笔，细一点的笔。好，那我就不玩这个了。那以前从底下滑上去是控制中心，那现在控制中心怎么办呢？现在控制中心就是从上头往下一滑，它就出来了。大家看，刚才我在控制中心里头啊，等一会儿我会带大家怎么去看怎么 customize 这个，就是说自定义这个。刚才我在底下装了一个这个，就是说大家可以看到我可以屏幕录屏了。比方说啊，我现在录一下我的屏幕，大家看它显示3、2、1。好，我现在整个屏幕就在录屏了。以前我们大家想录屏，你要得连到你的电脑，然后到那个什么，就是电脑上，苹果电脑上去录屏，对吧？现在就不需要了。好，其实我以前总是去越狱啊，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每次我想开这个数据开关的话，你就必须得要到这个，就是你越狱了以后才能在这个很快捷的开关。现在呢，很容易就开关了，所以已经没有理由再去越狱了，对吧？比方说 WiFi 开关，然后数据的开关，然后我带大家看一下这里头有没有什么可以怎么去自定义啊？我先不录了。好，这完了以后呢，你就可以到你的相册里头去看你刚才录屏的内容。这就是我刚才录的内容。那么自定义控制中心，看这块有一个自定义控制。好，这块就是刚才我已经大家看到的内容，底下还有一些本来不在那儿，但是你可以摁这个加号就加进去。比方说你可以有苹果 TV， 我这儿有个苹果 TV， 回头我可能会再做一个视频专门去测试一下它的 remote， 就是遥控器。然后呢，这个是反正这些大家到时候拿到真机以后自己去看吧，没有什么好玩的东西，好玩的东西我已经都放上来了。好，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啊，就是最好玩的一个东西。比方说我给我媳妇儿，我发一个 emoji， 对吧？ emoji 是什么呀？不是这个哦，在这儿 emoji。 好，这个叫 Animoji， 不叫 emoji，Animoji。 好，这是一个猪，对吧？哎，我可以把它放大了以后呢，就成这样了。大家看啊，好看，这是我的脸，我是一只猪。大家看啊，这个挺好玩的。我发现一个问题，就是说，你如果要是皱眉头，你对着它皱眉头，你看，哎，这个不太明显。咱们换一个动物啊，比方说换一坨屎。你看我一皱眉啊，但是这块没有皱眉啊。我找一个可以皱眉头的，比方说这只狗。哎，这个皱眉头也不明显啊。换狐狸，我是一只母尼。大家好啊，欢迎大家看我的视频。但是我刚才有点夸张啊，弄一只兔子。哦，我的刚才皱眉应该这样，你看我一皱眉头，咦，耳朵还跟着动，对吧？呲个牙出来，它的问题是这个兔子没舌头。然后看看还有什么东西啊？表情很丰富，哎，来一只鸡。哎，还有什么动物啊？好像现在只有这几个动物，对吧？
可能以后会越来越多啊。因为我发现刚才这个 emoji 里头多了好多的东西。这是一个熊猫，我是个熊猫，一个狗，外星人，青筋暴露啊！我是一个 robot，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好，这个就玩到这儿了啊！回头我会专门做一个这个调戏 Animoji 的视频给大家看一下。那么现在我们来看一下相机，它的相机呢，当然这是 iOS 的了 ，iOS 11它多了，这是 iOS 还是 iPhone 的呀？不管啊，反正你看它现在多了很多的选择，对吧？以前我记得只有这个选择，这个和这个吧。现在 4K 呢，你可以弄60这个帧每秒了。这样的话，你就算做这个4K 的视频，也可以这个慢动作的话，也可以很炫酷了。实际上平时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视频啊，我就是用的720p，然后30帧每秒，这样做出来其实效果就可以了。大家其实没有必要，如果你平时拍点什么东西，真的没有必要用这个这么高清的。其实1080都奢侈。但是现在因为我这是256G 的，可能以后我做视频，尤其是户外的视频，尤其是跟运动有关的，我可能会选择用1080 60帧每秒。也就是说，大家这个了解一下啊，你如果想拍东西拍的不花，尤其是在运动情况下，这个把每一帧拍特别清楚，比方说你要放个慢动作，然后想让它很这个 smooth 很流畅很圆滑的话，而不是像一帧一帧的走，这个像素本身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是这个帧每秒 FPS 就是 frame per second， 这是非常重要的参数，所以大家把它调成60就更好了。现在我带大家到我们小区边上的那个萨瓦纳河，就是南卡州和乔治亚州交界那个萨瓦纳河，我们出去比一下我现在手上的 iPhone 这个7和这个 iPhone 这个10。首先我们先来测试一下在室内啊，如果光线比较暗的情况下呢，两个手机拍出来的效果是什么样的？这效果这个画面这个灯其实还是亮了点。我们看一下比较暗的地方拍摄，它的效果是什么样的？然后我如果晃动特别厉害的话，它的效果又是什么样的？好，咱们再来测试一下这个，还是后边这个摄像头啊，就是背面这个摄像头拍摄近景，然后呢，这个动作比较快的这些物体，看看它们效果是什么样的，做一下对比。总的我不想做太多的评价啊，但是总的来说，如果我用 iPhone 7拍的话，比方说我要对准这个大鱼，那个小鱼就感觉有点虚。但是我看 iPhone 10的画面，它不论前边还是后边，它的画面都是很清晰的。比方说我要聚焦这个小鱼，它可能它在它身后的大鱼，它的这个画面就比较虚。但是这个 iPhone 10就没有这个问题，它的景深把握的特别好。这个视频里，等一会儿咱们到外头去试验的时候，我会提这个景深这个词的。看一下这底下这个石头啊，来照一下这个石头近景，它的效果怎么样？对着这个石头拍摄，我是刻意了两个手机全都聚焦到这个石头了。好，聚焦到这儿以后呢，开始聚焦到这块这个白颜色的石头。好，这就是这个近景的比较。好，这是我们小区边上的这个一条州界河。现在我们就要到这个地方来，这是如果家里有船的话，就可以从这个地方上码头。
我们来看，来这个地方，然后我们试一下它的照相机的对比。现在大家看到的画面呢是用 iPhone 7拍的，等一会儿大家会看到一个这个分屏的画面，这个我们来比较一下它们的这个色泽，然后我们再专门用这个 iPhone 10来拍一下看一下啊。好，大家现在看到这个分屏画面呢，为了这个对比这个公平起见，我们都把它的画质调到了1080p， 然后60帧每秒。现在大家看到这个画面的对比，我们绕着这个河面走一圈。从这个我自己从屏幕上主观来看啊，我的 iPhone 7的话，感觉就是说在亮暗的这种调节方面不如 iPhone 10要快。iPhone 10它对于颜色的变换，对于这个光线的变换的适应力要相对来说更强一点。现在我们把它这个 zoom in 啊，我先 zoom in 我这个手机，然后再 zoom in 这个，大家看它可以一直这么可以到6。好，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显然这个 iPhone 7它 zoom in 就是说放大以后呢，感觉一是不如 iPhone 10远，二是即便没有它远，依然不是特别的清楚。好，我们把它重新再缩回来啊。缩回来以后呢，大家看 iPhone 10它还有一个功能，就是这块有一个乘以2，因为它是一个双摄像头。我乘以2回来，乘以1，乘以2，因为它是双摄像头，它的这个景深就变得更深了，所以它这个乘以2的时候，它也是不会失去画质的。好，我们现在做一个这个对比啊，就是说突然把镜头冲向太阳，我们看一下哪个你看大家看啊，如果是 iPhone 7的话，有的时候它这个画面就虚了，你还要专门去对一下焦。但是 iPhone 10的话就没有这个问题。我们现在专门去冲一下太阳，很快的速度啊，冲过去，再回来，再冲过去，回来，冲过去，回来。大家可以感受一下这个黑白突然变换特别快的时候，两个手机它的这个效果。然后我现在使劲晃动镜头，大家来看一下啊，因为都是1080，它没有像素上的问题，然后都是60帧每秒。我们看哪个它，那上头有一个那个鸬鹚，有一只鸟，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到啊？这块有一个鸟。好，咱们先不看那个鸟啊，咱们看这个视频。我刚才要干嘛来着？哦，对，使劲晃，大家看一下这个在晃动比较强烈的时候，哪个东西还更清晰一点啊？比方说我这样走，然后这样晃，大家看一下这个画质对比。好，这基本上就是我们这个对于镜头的这个比较。iPhone 10前面的镜头，它的像素有显著的提高。大家看后头呢，它这块是一个 LED 的灯，对吧？它这屏叫 OLED， 它这个屏全屏的。那如果大家是一直在看我们的视频，就是这个在优酷上关注账号双胞胎小大小二，我们已经有1000多部视频了。我们因为在美国给大家介绍一下平时在美国的一些普通的一些，因为大家平时在镜头上电视上看到的美国都是一些比较什么著名的地方呀，或者说比较主流的一些东西啊，但实际上美国的这些，尤其是在2、3线城市比较宁静致远的一些地方，过着平静的这种生活的普通的美国人的日常生活，大家可以关注我们这个账号。那以后的视频呢，我就会用这个 iPhone 10给大家来拍摄了，直到它出来更新的这个手机，我可能才会换的。所以呢，感谢大家这个一直对我的支持，也希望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们这视频呢，关注一下我们的这个优酷账号，以后我们会有更多的有意思的视频，包括刚新的这些东西的评测。当然我现在视频没有完啊，大家现在不要关啊。然后还有一些在美国的一些新鲜的玩意儿，比方说美国人怎么吃饭啊，不是怎么吃饭，就是说美国人都吃什么呀，美国人平时都玩什么呀，然后一些节假日时候我们都怎么玩。那么大家看有一个这样的东西啊，你这样抠着，一是肯定保证它不会脱手脱到地上，因为它这样很紧的，抠在这儿；二
单手你就可以，如果你没有这个东西的话，平时你想单手，比方说一只手晚上躺床上拿着，你想要够上头，够不着。如果你要这么上去够的话，那就太别扭了，再回去就更别扭了，对吧？但是如果你套一个这个，很容易，非常容易，所以我建议大家这么去弄一个这个东西，也是对你的手机的一个爱护，对吧？然后这个肖像模式我就不给大家展示了啊，因为这肖像模式刚才我试了一下我自己，太酷了。因为你照完以后呢，你肖像模式，你调成肖像模式对着你脸自己，你周围的这一圈脸外头、头外头的这个轮廓外头的东西一下景深变得特别深，而且就变得虚了。而且你脸上的这些坑坑洼洼的，不是坑坑洼洼，就是这些麻子呀或者点儿啊。当然我脸上挺干净的，但是仔细一看，哎呦，好脏啊，看着这种感觉。所以就是一下就是特别明显的就凸显出来了。然后而且完了以后，大家看这个它的这个你们看苹果的那个自己的宣传片上的这些人，看着这个已经可以去了解一下这方面相关的啊，还可以把背景变黑，对吧？我就不在这块露脸给大家展示这个了，但是太酷了。我第一就是刚实验这个的时候，我觉得哎呀太震撼了，然后你就会感叹，哇，这个像素怎么这么高清啊？就是它的前置摄像头，而且你把它调成黑白模式以后，你觉得哇塞，给自己照个遗像太合适了，太合适了。好，最后呢，其实这个我觉得也没有什么更多的可以给大家看的了，就说一下这个价格。我看了一下啊，大家看现在屏幕上打出来的这个价格，当然我是从这个王自如的一个视频里头看到的，所以这是他们 Ziller 的一个制作的一个表格。这个64G 的在中国大陆卖8300，然后256，我现在这个是256G 的，然后它是在这个在大陆卖9688，但是在美国是这个。大家可以看这个价格啊，回头在这个我专门以前录过一个价格，大家可以在那网上看到这个价格。你如果要是买64G 是999，如果你要是买256G 的话，它是1149。所以总的来说呢，在美国买你比在中国买不同的这个不管是64还是256，你都可以便宜2000多人民币。但是刚才咱们大家看到那个美元的价，回头你还要真的要激活价乱七八糟的，可能还得要多加上将近200美元。所以算下来呢，我也不知道价格，我就不比了。我觉得我说这块都是多余。大家可以继续持续关注我的微博，然后呢，我们陆续以后过去的将来的这几天，不是过去这天，将来这几天我们还会有1、2个、3、4个的这个跟iPhone 10有关的一些评测的视频，因为我今天刚拿到，说实在话，以前我也没有上过手，所以可能等一会儿我再玩一玩，说不定又有什么新东西了，回头我再会做第2个补充的视频给大家看，所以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我的微博，回头有了什么新的视频，我马上会第一时间发上来给大家，好吧？如果大家也想了解到一些什么内容呢，可以通过微博给我私信啊，或者说给我留言什么的，然后呢，或者说你想看关于这个 iPhone 10的哪方面专门的特别的这个视频，我会收集一下，然后给满足大家的要求，好吧？感谢大家看我的视频啊，谢谢。如果你喜欢咱们的那个视频，就关注咱们吧。If you like our channel,